从4月12号晚上9点一直启动，到现在6点，早上6点，4月13号早上6点，电力用了2天，总共20小时，还剩20%。温度还是只有-7度。昨天有测试放一个风扇进去，看会不会改善。结冰有了，是速跑结冰了。那这边是冷藏，一样，然后也放了3个冰岛。这个是可以到-18度C，对，这种结冰之后可以帮助这个冷藏的效果了，可以延续。这边是冷藏，这边是冷冻，结冰有，但是不是很硬，还能接受了。所以还是要出门之前，要先把食材先在其他的冰箱，家里用的冰箱冷冻硬了之后，再拿来这边放，然后要靠着这个上面跟下面这边冷度才有，放在中间就没有。所以说这边墙壁的温度就会比较高。它这边冷藏就没有用，那这边冷冻4边，然后一定要放着靠着，这边才会结冰。如果没有靠着的话，就结冰就很难。测试2基本上还能接受了。然后打开，剩下3.5伏特的输入，上面是-1度，冷藏的是-1度，冷冻是-7度，就这样排着，把它关掉了，因为这边已经用到快没电了，也不要让它耗电耗到光。耗到光的话，对这个电池也不好。这有2个110伏，上面有2个110伏特的插头，然后下面是5伏特跟12伏特的输出，这32伏特的输入，这是5伏特的输出。都很安静了，基本上放整晚也不会吵。那就先这样。昨天晚上在冰箱里面放了一个这个风扇，想说因为里面跟冰箱的一般的结构不一样，它没有风扇，并没有风扇，所以放了这个，看能不能帮助它可以里面的冷风循环。是后来发现效果并没有很好，一样。昨天为了让它不要，就是说不要太快把电用完，所以没有切高速，就切的最低速。结果它自己本身被冻到不行，这个声音反而比原来的冰箱的声音还要大。所以说实验是失败了。